哪都不行，越开越烦。麻了，市长，刚买了个车，异响。从哪里开过来啊？异响严重啊！异响很严重啊？对啊，哪里有异响啊？整车开起来都有异响。来，坐旁边我看看。好，咱们一起帮我试一下，看清楚。好，车都搞成这种花里胡哨了啊！当然我，哎呦，这啥情况啊？啊，一言难尽啊！买了多少钱这车26万。 26万啊，20几万公里了。上一个车主改的还是你找人改的？上个车主改的，结果来，唉，后悔啦。我现在走平路都咯吱咯吱，咋回事啊？唉，不懂怎么说啊，都像在越开越烦。所以今天试一下这个路啊。好嘞。哦，因为这个皮跟皮之间咯吱咯吱的声音哦。对，好难受的。这个 V8的哦，16的啊，16的。我把我的内饰组叫下来，这个问题呢一定要引起重视。这个我也想看一看到底什么原因。反正怎么说嘛，越开就越烦。波仔，下来一下，下来一下啊，在楼下啊，确实是这种情况哦。你说这烦不烦吧？烦也没办法，你要不然人家不会这么便宜卖给你。唉，一言难尽，一言难尽啊，哪都不行。哪都不行。对，那怎么打不开呀？我打开下去。降下玻璃，从外门开一下，关怎么会找你嘛？就是不知道了，现在得把玻璃降下。一定要得这样打开呀！啊！我靠，那这不麻烦死掉了。所以啊，让你一性处理完啊。波仔，他这个东西呢还有个封口呢。我操，你别把人家搞东西搞丢了。它是这样子的啊，它这个封口都包掉了。对，它这个就不能包，它一包呢会这样。哇，全部上自控的。它这个呢，你看很严重的一个问题，什么问题呢？波仔来，它这个，比如稍微一叮拨啊，这皮跟皮就打架一样。还有这里咋了？哎，对，包括这个啊，你看。像这个，你看它直接包上去了，导致啥呢？这封口卡不上去了，因为这皮又打架了。有些位置不是说包就行了，兄弟们，一定要听好了，不是包就行了，一定要平整度，对吧？而且不能有皮与皮之间打架的。哦，这都断了，我的妈呀！你看为什么会断呢？因为它皮跟皮厚了，厚完以后呢，它卡不进去，螺丝抽紧了。对，然后把实力哒，完了。你看这个你知道吗？这个 GX460车 V8 的绝对是好车，你看，但是呢整废了啊，包括这个标，你看就不是 ACC 的，用不了了吧？对啊，用不了啦，用不了了，还抱着保险杠，整个都是存下来了。这是你想怎么弄呢？这条杠我要换原厂的，一定要原厂的。杠要换原厂的。对，这个 ACC 标也要原厂的。也要原厂的啊。对，后杠呢？后杠不用了，后杠还好的，就不弄它啦。后杠就不弄的啊，漆要喷一下呢。要整车拆散喷，整车拆散喷。对，一定要拆散喷。如果这个不喷，你看这个位置都这样子了，帮我拆了它。这个不要是吧？对，不要它了。这不要也行哦，我到时候直接给你喷哦。内饰怎么搞呢？整车全部给我重新包覆一下，一定要重新整，我不想再听到这种声音了。中控帮我换个新款的 ，CD 能保留吧？可以保留啊。啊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保留马克的嘛啊，可以。这个搞起来跟狗啃一样，可能连这个按键都塞不进去。但是你这车我可能收费贵一点哦。没事，我只想要好。我先跟你讲好啊，我给你几个理由，为什么我会对这台车内饰我会收费贵一点啊？第一个，你这些皮呢，我要全部把它扒掉啊，特别难扒，这是一个。第二个呢，有些镜呢，你像这些啊，我打磨重新搞，确实很费时。但是呢，有些拆下来不一定是行的，我也得给你换。我得给你先讲好啊，组装一台车是简单，但是你要把它恢复一下，重新弄，就费时。尤其是仪表台、正门板，全部扒掉重新搞，真的很费时。所以说我经常说了啊，专业的事情一定是专业的人干，找不着我改没关系，但是呢，你可以找一个差不多的也 OK 哦。这个车就变成这样了。当然，我们也改出来也有些售后呢，也不能说100%呢。像这种情况呢，我觉得是犯的是低级的错误。底盘呢，这些有啥问题？要升起来帮我检查一下，如果有问题，该换的就换，该修的帮我修。这样是吧？对。行吧啊，我今天不是代表说讲那个这个车怎么样啊，也不是说别人包的不好怎么样啊，确实很多东西呢是不应该发生的啊。
到处自攻螺丝的门板。Hit you all my time, my fist rolled. Had a known speed to the top, no drop. What you gonna do won't stop. I can't take it anymore. I can't take it anymore. 顶棚脱落，一看就是用了劣质胶水。This world is an illusion. Open the pot door now. I can't take it anymore. Just like that, I'm right here like a taillight flash. Great shit's like a whip. 给它底盘这块保养整备一下。 Feels of that, push to extreme. I don't fall back, offensive with the counter attack. You made like that, I was made like this. Don't miss, ready to win, ready to risk. Battle of the mind, let the games begin. All the people jump in. Uh-huh. 前车打磨，漆面重做。皮料选用小牛皮，具有良好的柔韧性和透气性，长时间接触不易产生黏腻感。优质小牛皮经过特殊工艺处理后，耐磨、抗拉伸性能较好，不易开裂或变形。相比普通皮革，更能经受长期使用的考验。内饰包覆千万，价格也是千百种。我们始终相信，便宜的东西只会在付钱那一刻是开心的，贪图便宜只会后面花更多的钱去买单。所有认真，所有责任被你看得不值一问。原来所谓的残忍，看不到伤痕。像这里的吻却化成咒语，我难以翻身。哪家好人？门板包个皮，把喇叭罩都给切下来。我太愚蠢，还想起永恒。是寂寞的冷酷语言，一点一滴正在发生。内饰包覆用到的胶水，选用目前市面上最好的富勒黑胶。原来坚持的完整，代价是要让人掏空灵魂。伤心1999，算了天长地久，不过是拼命追求喜新厌旧的念头。我的爱对你来说，如果是颗毒瘤残局，我来收。算了吧，1999，忘了曾经拥有，也忘了要钱要房要饭都是你的手。所有配件整备就绪，开始回装。濒临绝种的温柔，多一个爱情杀手。关上门，一个人行李上车，将心情化妆成初恋的快乐。我要我为自己找回自我，找到些什么？铃声响叠着，在电话那头，你说话很温柔，像一颗石头，坚定地镇住我心头波涛。我想泪流。